Hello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收看盖瑞老师的餐饮学院，我是盖瑞老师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，我昨天晚上去了一家平价的泰式料理店的状况。大概晚上7点多吧，我跟一个朋友去吃饭，一进去全场就只有我们这一桌，够惨了吧？我在一边跟朋友用餐，一边就在想，我到底怎么可以帮他们呢？但是于是我就到外面抽了一根烟，我就想到了，我有以下的建议，你们听看看。第一个建议，他必须要减少他的品项。我翻开了他的 menu， 大概70-80样的菜色，我建议只要留20样最受欢迎的品项就可以了。那消费者就从这20样里面去做选择，这样有下面几个好处。对餐厅来说，它可以减少它库存压力，避免浪费。第二个，它可以集中采买，这些量就会大，它的价钱就会降低，控制了它的成本。第三点，它点菜就会更方便了，也更有效率，出菜也会比较有效率。那有一些相同的菜，它就可以一起炒，对厨师来说何乐而不为？刚跟大家讲的建议是节流，现在我跟你分享怎么开源。刚才有提到，从80样菜减少到成为20样菜，我建议这个店家就可以从这20样菜里面去做2人套餐、4人套餐、8人套餐，都给不同的优惠。这些价钱、这些优惠，你都可以根据自己店来做自己的设定。那我给这家店的设定就是2人套餐原价250块，你收他150的优惠这样就好。4人原本是要600，收他300；8个人原本1200，你收他600就好。这个重点是你要吸引他上门，提供这样的优惠，我相信消费者自然就会来。但是你不要忘记，你要利用你现成的所有可以运用的，不要花大钱，在你的门面上面、你的看板，甚至利用你的 FB 的粉丝团去做宣传。我相信这样的方法绝对能够吸引消费者上门。另外一个的开源策略，就是你可以运用预先购买、延后消费。当消费者上门，就跟他推销，如果他预购5000，你加送1000，并且1年内都可以使用。然后你设定1个月有100个人预购，每个人预购金额是5000块，你就50万的收入。重点是，你收了现金就可以生存，只要你能够 cover 所有的成本跟支出就可以了。还有更厉害的4.0跟5.0的建议，如果你想知道，欢迎你留言。OK，let's take a break。今天分享就到这边结束。如果你有任何的意见或有任何的想法，欢迎你留言。OK，我们下次见。